会后悔结这个婚吗？我蛮后悔的啊，真的哦，哇，这怎么办？对啊，因为我觉得，我以为说，当你愿意承担，我觉得那不是年纪的问题了。你说我先生也不小啦，就是他可能还没有认清到一件事情，说他现在是谁，他有小孩，对，然后他正在做什么，他没有意识到这个行为，他可能还很想要继续享受在单身的生活，对单身的生活。感觉幸运老公欠蛮多的哈，结婚到现在7年了哈，蜜月没有哈，而且还欠一个幸福的家庭。因为我跟我先生算是姐弟恋嘛，而且其实我不是很棒吗？对啊，我觉得一切的美好都是在结婚前。对，因为其实我建议真的不要年纪差太多。你们差很多吗？我们差16岁。哇，太多了吧！可是我觉得他对我来说，就是他好像还停留在那个婚前的美好，他可能还太年轻，还不知道要怎么去诠释他现在应该要做的角色。他是你的第3个小孩。哦，对，所以我一次养3个。其实我觉得他真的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大男孩，就是他的工作也都非常单纯，就是一个运动员。那你说运动员大量的时间就是在训练，然后比赛休息，请问他还有什么消遣？但是他这个消遣就是会失控，就是他的喝酒后的失控行为，还有他平常就是情绪会有一点，因为他其实是不会，他是不善于沟通的人，他会有一点不舒服，还是你要跟他相处久了，你就会知道说，哎，他现在这个脸色或者是他的嘴角，你就会知道说他其实是有心事快要这样失控子。对，像有一次你知道吗？就是那个时候，我们在高速公路上。然后因为他在开车嘛，那个时候我好像怀孕还不能开，然后我们就刚好要从台北回到花莲，那个时候国道5号就是有一些交叉口，你可能错过了就再往前，对，就要绕很久。那我心里想说没有关系啊，那我就帮他看那个导航，然后他可能也很紧张，就是我就说，哎，前面在500公尺就要转交流道哦，然后他就说好，然后结果我就眼睁睁看他就是怎么还是直开，我只说了一句说，哦，你错过了，然后他结果整个就暴怒，直接就是方向盘那个拳头打那个方向盘。他连车子都会这样。那平常你们有些争执会发生什么情况？我觉得现在我回想的话，其实很多争执或者是在就是失控的行为，都是在酒醉后啊。我觉得他不是一个可以驾驭酒精的人，像有时候就是他可能刚好有一年就是他在那个选拔，就是他选手的身份，刚好那一年他没有选上，所以他特别的失智。那有一次在家里喝，就是可能心情就越喝越不爽。那一次真的是太夸张了，他就是自己不爽，自己觉得恨自己没有选上，然后他就去厨房拿了一个菜刀。哇，做什么？当然不是砍我们，吓死了！他拿菜刀就是去乱砍那个冰箱，就觉得说他就恨自己为什么没有就是选上。好激烈哦！对，然后我那时候看到哇，我想说，因为我在陪孩子，我想说哇，这真的有点没有被小孩看到吧，我就赶快叫姐姐，就是叫弟弟，那时候有2宝，然后去房间，然后我就说，哎，拜托你冷静一点好不好？然后把刀给我这样子。那一次还不止那一次，就是有一次他真的就是还扬言威胁我说他要自残。我就觉得哇塞，真的是觉得有一点扯。对，可是我觉得你本来就是柴米油盐酱醋茶，一定会嘛，一个婚姻一定会遇到很多问题，小孩问题、亲子之间、夫妻之间。但是你只要说出来，可以沟通，愿意沟通都好。只是我会比较觉得心很累的地方，就是我都不知道他在想什么，因为他宁愿不说出来，他说出来表达的方式就是用这样的方式，对，就是激烈的方式，很激烈的方式。小朋友看到爸爸情绪失控的一面吗？他有，哇，小孩有，对，其实那一次真的是，蛮可怕的。哎，怎么有想哭的感觉？其实那个时候我生完2宝之后，再加上我自己产后忧郁很严重，可是我就很努力的把
重心放在小孩，就是不要去影响到我自己，因为我还有工作嘛，马上就是接着工作，然后那时候也还没有瘦下来，所以就是其实心里面都蛮自卑什么的。后来我就觉得说，哦，再这样下去不行，因为我觉得我会崩溃。对然后后来我的朋友、我的闺蜜都跟我说，那没关系，你去看心理医生，你要去咨询，必须要。然后后来就是我就去咨询了好几次，就觉得哦，心情就觉得舒服很多。你会后悔结这个婚吗？我蛮后悔的。啊，真的哦，哇，那怎么办？对啊，因为我觉得，我以为说，当你愿意承担，我觉得那不是年纪的问题了。你说我先生也不小啦，就是他可能还没有认清到一件事情，说他现在是谁，他有小孩，对，然后他正在做什么，他没有意识到这个行为，他可能还很想要继续享受在单身的生活，对单身的生活，所以那个时候我去咨询的时候，我都会大哭啊，很撕裂啊什么的。可是回到家，我还是觉得说，对我会后悔结婚，但是这2个小孩从来不会让我后悔。对，我觉得我结婚是值得的，因为我有这2个小孩，所以我现在就是先跟我先生这样子，对，就搞不好这一集播出之后，我们就可能再见了，也不晓得。但是我真的很想跟我的孩子们说，啊，天哪，真的很抱歉，我的小孩就是受了很多的苦。对，我觉得我自己好像能力不够，但是妈妈正在努力。所以我觉得身为妈妈真的很不简单，我也想要跟电视机前就是很努力在照顾小孩的妈妈们，你们真的不要小看自己的能力，对真的不要自责，你已经做了每个阶段你能够做的最好、最有智慧的决定，然后孩子们都看在眼里，孩子知道妈妈很棒，妈妈在保护他们，做了所有一切的努力哦。希云在我们节目当中其实分享过很多次婚姻的问题哈，但是你没有提到的是，其实去年哦，你发现老公外遇了。对，而且其实那个时候，我发现我先生外遇的时候，我们还一起录节目。我那个时候还被蒙在鼓里这样子。OK， 然后我还以为我很幸福。对，然后就是那个时候上了很多，就是我们一起上了很多通告，然后我就真的会把平常，因为那些平常的故事不是编出来的，就是真的，我以为我很幸福这样子。而且其实对方也是我们的朋友，然后你们的朋友，天啊！而且我们都是有家庭有小孩的人，甚至他们还会来我们家吃饭，我们还会出去玩，甚至还一直运动，就一整个家人，大人加小孩这样。所以后来我有一次发现是，我不知道有些事情可能。我觉得上帝对使我们成为夫妻，出来就是会有一些第六感。那有一次就是刚好我们出来就是吃东西，然后我刚好在开车，然后他刚好就看到一个停车场，然后就看到就是那个女生的车子，然后跟另外一个家庭的车子摆在一起，可是他是一转弯就看到。然后一转弯就看到他们是不是可能在附近这样子？我那时候就觉得，哦，怎么眼睛很好，我也没有多想什么。可是后来就是我要有事情要去忙，然后我先放我先生下车的时候，他就突然跟我说，我要去跟他们打招呼一下。我那时候就那个灯泡就亮起来了，对，我想说，你为什么要跟2个都有老公的女生去打个招呼？他们搞不好是在喝下午茶这样子。我那时候都还不知道在 camping 的时候发生什么事，是一直到大概半年之后，有一天晚上，就是因为我们平常都不看自己手机，但是我们都知道彼此的手机密码这样。有一次晚上我怎么睡都睡不着，就觉得很奇怪，我就想看小孩的照片。那时候2宝也才快半岁这样子，然后我就一直翻我手机看完了，我就想看他的手机看小孩照片，然后他也睡着了，那我就这样看，怎么突然灯出现一个讯息？可是我那时候在看的时候是凌晨，想说这个讯息跳说，这怎么是谁谁谁老婆？
然后想说这几点了，半夜传讯息，我想我本来以为没有什么，结果我一打开来看，哇，不得了，我这是晴天霹雳呀！然后我真的人生第一次体会什么叫做那个心脏倒抽，就是跟死神擦肩而过那种心跳。我真的当下我就直接把灯打开，我试着要冷静，但我真的没办法，因为我想说太傻眼了。你说我不认识这个人就算了，但是这个人他甚至上个礼拜还来我们家玩，结果我发现的那一天又刚好是我女儿的毕业典礼的前天晚上，所以我就想说算了，我先开灯，我就开始就直接问，然后他那时候还跟我说，你能不能等明天姐姐的毕业典礼结束后再讲？我想我怎么可能？没办法睡了，没办法。我们就一路聊到早上，然后他就一五一十跟我说他们到底是怎么搭上的。然后就说就 camping 那一次，就是因为大家都喝醉酒了，然后我们的她的老公我也都带小孩回去睡了。然后呢，那个女的就突然跟我先生讲说，哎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喜欢你很久了。直接告白。他在那个时候告白，然后我说那你回什么？然后他说哦，谢谢你的欣赏啊，可是我们现在都有家庭有小孩，也不能怎样。可是那个女的也没有在怕的，她就直接说，她就直接那时候就回说，其实就算我们有家庭有小孩，也不是不能怎样啊。然后两个就可能就酒后助兴吧，就直接跑去那个 camping 那个厕所，就直接乱搞起来了。天啊！然后就那一次之后，就一直隐瞒着我们这一堆朋友，然后一直到半年后我发现这样子，结果后来我真的非常傻眼，然后隔天我就打电话给她老公，因为我也认识她老公，我们都那个时候我们是其实很常 hang out 在一起的。一开始我打电话给她老公的时候，他还跟我说：“姐，你在开玩笑吗？今天不是愚人节。”我说：“我没有在开玩笑啊。”然后他也就是也大傻眼这样，因为其实他的小孩也都很小，我的小孩也很小。后来她老公就说，要不然就直接约出来了，约出来我们就在公园，我们就直接摊开来，就4个人都出来了。对，我们就4个人出来，对，也不是要打架什么，就只是想要问清楚这样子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就问他的先生说，你要不要告这样子？然后结果他先生就是顾及小孩啊，所以他也一开始就是没有，就是拜托我，就是这一次就先算了，就选择原谅，为了小孩。我后来想一想说，哦，算了，就是毕竟因为我的先生还很年轻，他们可能一时就是犯了情欲上的罪什么的，然后我就想又为了小孩，所以那一次原谅我就说好，那是你们从此就不要再联络。结果后来事情过了几个月，以为他回归家庭相安无事，然后后来因为我也要照顾2宝嘛，所以2宝就是比较难带，所以我们就是那个时候是夫妻分房睡，我跟姐姐睡，他跟弟弟睡这样子。然后那个时候他有一天晚上，我女儿在睡觉前就跟我咬耳朵，因为我晚上睡觉前都会聊天，她就说：“妈妈，你知道你上个礼拜去工作的时候，爸爸有带我去跟谁谁谁跟谁谁谁的妈妈在市区吃饭。”然后我本来快睡着了，因为我会听他讲话讲到就睡着，结果一听到这，我就马上眼睛瞪大。我说：“你再说一次。”就是那个谁谁谁跟谁谁谁的妈妈。哇，我真的是。后来我又做了第2次，就是又开灯，我去隔壁找他。哇，结果他的态度我大概知道了，就是当一个人不负责任到这种态度到这样的地步的时候，他会把所有的对他就是恼羞成怒。他甚至还威胁我的女儿说：“你怎么可以乱讲话？”他甚至还讲说：“你小心你的脖子。”哇，就是这是他亲生女儿吗？
接下来他的状况就越来越不好，再加上他那一阵子就是有一次在比赛，他国手身份就落选，然后就右脑膜炎，然后他那个时候就很失智，然后呢，从那一次他就反正就是酗酒，然后酗酒到后面就开始动粗这样子，哇，对，天哪！结果在那个该时候踩的雷他都踩了。你有跟公婆讲儿子的这个状况吗？有啊，我第一时间就有跟他们讲，因为我觉得他们毕竟是我的公婆，我还是要尊重。可是呢，我真的非常的傻眼，就是我得到这样的回应，就是我不知道我的先生到底是怎么跟他爸妈解释的。可是这件事情他们的处理，就是表面上他们是说劝和不劝离，可是他们背后却去。要怎么讲？应该说是教唆他，然后教唆我先生去写诉状，然后上法院要告我离婚。可是诉状我是接到电话我才知道的，结果后来我就去法院看那个诉状，哦，我的天哪！他只字不提外遇，但是却说我精神暴力啊，然后就说他甚至还说我限制他交友，然后就写的完全就是。已经几乎是诽谤我了。其实这2年我过得非常的，就从我知道我今天外遇之后，我就是到现在，然后还是要吃精神科的药。但我真的很感谢神，如果我没有这个信仰，我可能早就跳楼了。对。可是后来他的状况为什么说越来越糟？是因为他到后面，我觉得我对他的原谅，反而让他更得寸进尺。而且我觉得很傻眼的是，那个女的还会教他怎么来骗我。比如说，他如果看到这个电话，你就说是那个快递员的电话打来的，再不然就是说是那个邮局的电话，再不然就是说什么便利商店要你来拿商品什么之类的。后来他们也是讲好，就那一次在餐厅，他也是我看到讯息之后，他已经都套好，他就说，我跟我这边老公都讲好了，我们是偶遇，然后怎么样，巧遇偶遇。天哪！可是小孩子不会说谎，小孩子连细节点了什么饭、什么饮料都说了。甚至有一次就是还好我们家都是有那个，因为之前有保姆，所以有放摄影机。然后他就是做事，已经做事了，其实有影片，就是他，因为我那时候要求看他手机，他怎么样就不给我看。然后他就是想说，他拿不回来手机，他就直接去厨房拿菜刀，就直接拿到房间，小孩就在旁边。天哪！然后他就挥刀挥我的床板，然后小孩就在旁边吓坏，然后他还割伤小孩，我也被割伤了。天哪！你应该完全认不得这个男人。对，我真的认不得。所以那个时候我真的是一再的隐忍，为了小孩。人生的路这个走歪了以后，就越演越烈哦。你的老公今年还害你差点丧命啊！是啊，就是我没有想到他可以失控到这种地步，就是因为其实他们应该是说几乎没有断联过。那我跟他先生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的原谅。那到后面就是在今年3月的时候，我们双方夫妻就是想说，好，要不然我们还是来个和解协议好了啊。那签之前所有发生的事情就算了，那签之后如果你们再有所作为，就要赔偿。我本来想说，那价格定高一点，你们应该也不会怎么样了吧？就你们应该不会跟钱过不去。对，我们4个人都签了，来去法院公证。结果才签不到1个月，4月底就出事了。对，那一次刚好我也是上台北工作，然后我已经跟我保姆讲好到几点了，因为他练完几点他们可以衔接。可是那一天呢，他在电话上就是一直想要告诉我说他要先离开，他有事情，他也说得不清不楚。我就觉得哦，你该不会又去找那个女生？
结果后来呢，我也不想因为我在路上就是工作一整天很累，我在火车上还要跟他吵，所以到家的时候，我想说我先不要上楼，我先在我们家楼下停车场，我先自己在车上冷静一下。结果我才一打开车门，哇，他怎么在后座？我吓一跳。然后我就说：“你把小孩放在楼上多久了？你知道他那个时候是要怎么样吗？他想要默默的躲在车子里，然后等我进去了之后，因为他不知道我坐第几班次嘛，他想要等我上楼之后，他才偷偷开出去。哦，其实那个时候我已经有我小孩的，就是有联络的证据，外遇的证据了。怎么抓到的？”因为呢，我有一个备用手机是给我女儿的，我女儿就是这么巧，她就是天使，她把那只手机掉在车上，然后刚好我看的时候是亮的，然后可能就是按到了录影键，那刚好那天车子是她开的，然后我后来在车上冷静就看到了，然后随便一拉就是看果然在聊天这样子，后来我就马上要收好的时候，他没多久。他就突然冲下来，然后就一副要找那个手机还是什么的，我就说我真的没有这样子，结果他后来就失控了，他就已经疯了，他就后来他抢走我的手机，把我东西抢走之后，他本来在副驾，后来他就对我说一句说今天不是你死就是我死，他就跑到后座。然后呢，他又是个运动员，他力气非常大，他就右手拿着美工刀，然后左手拿我的头发这样子勒我。我当时其实真的勒晕了，而且我勒晕的时候，我醒来的时候，我已经不知道我在哪，我不知道我在干嘛。我是后来看大楼监视器之后，然后他看到我晕了，他其实也吓一跳。我以为他会就此打住，但没有。他想要继续把我拖到后座，他就对我喊了3次，他想要杀了我，3次，已经丧心病狂了。后来那时候我就拼命求饶，我还说我是你孩子的妈，拜托你不要让他们没有小孩、没有妈妈可以。后来我就整个瘫软，他叫我坐好，我就跌到地上。我以为他那时候会放过我，没有他还想拿我的手机要扫码我的脸。还是他那个时候的目标就是我要找到你身上的证据，免得你告我们，然后赔钱这样。我真的是我已经吓傻了。然后后来因为那时候其实就常常吵架，所以我的邻居就帮我报警。他阻止我跑出去，他要我上楼，我也不要，万一我上去他把我们3个杀了怎么办？后来没多久警察就来了，然后。我是等到消防员、警察来的时候，我上去接我小孩的时候，我才看到原来我的脸都已经就是严重性出血，我的眼睛都是那个，这是当下啦，对，当下。我那时候才知道说，原来女鬼的眼睛是红的，演女鬼眼睛是红，因为我那时候那几天眼睛都是红的。你已经吓坏了，身心受创，这是已经这个恐怖情人等级了。对，我没有想到，这跟你一开始叙述的他，在我们节目中分享的他，到现在这个情况，真的没有想到会变这样。对啊，其实我还是不能接受。我觉得为了小孩，我必须站出来。对，而且很多人都觉得说什么外遇、家暴是很丢脸的事，可是。我从来不觉得丢脸，因为我们不是加害人。对啊。还有付教育费吗？目前没有。对，所以就是希望他还有一点良心能够悔改。对。是目前的进度情况？目前还在等通知，家暴的已经走完了。对。但现在就是违约的还在进行，然后就签协议这样。马上帮你问律师哈，吴律师，他还是想等他先生看可不可以悔改，他该如何保护他自己？我常常会说，你要不要离婚是一回事，但是你保护令你要先拿到，因为保护令很多人会说保护令到底有什么用？我常常说你没有保护令你就没有用，保护令拿到不见得有用，但是未来你想要争取孩子的监护权的话，
那这个部分是非常的有用的。那但是目前来看起来，其实或许先生也没有特别想要孩子的监护权呐。然后，但是就那个子女的生活费用的部分，这个时候还是可以去要。那这些跟离不离婚其实不见得要挂钩，因为分居6个月以上也有所谓的未成年子女的一个部分，所以其实不管未来是要离还是只是暂时分居，我认为保护令跟孩子的监护权这2个部分应该要先处理。单身行不行？有官方的 YouTube 频道，请记得搜寻东风卫视，而且扫描我们下面的 QR code， 同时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就可以看到我们最新的影片了。还有，我们有很多独家的好康网络影片，只在这个频道独家播放哦，记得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吧。